忧苦身心，便遭着陆，流浪生死，长沉苦海，永失真道。真常之道，悟者自得。得悟道者，常清净矣。恭诵太上清净经。老君曰：大道无形，生育天地；大道无情，运行日月；大道无名，长养万物。吾不知其名，强名曰道。夫道者，有清有浊，有动有静。天清地浊，天动地静。男清女浊，男动女静。降本流末，而生万物。清者浊之源，动者静之基。人能常清净，天地悉皆归。夫人神好清，而心扰之；人心好静，而欲牵之。常能遣其欲，而心自静；诚其心，而神自清。自然六欲不生，三毒消灭。所以不能者，为心未诚，欲未浅也。能遣之者，内观其心，心无其心；外观其行，行无其行；远观其物，物无其物。三者既无，唯见于空。观空亦空，空无所空。所空即无，无亦无。无即无，湛然常寂。寂无所寂，欲岂能生？欲既不生，即是真静。真常应物，真常得性。常应常静，常清净矣。如此清净，渐入真道。既入真道，名为得道。虽名得道，实无所得。为化众生，名为得道。能悟之者，可传圣道。老君曰：上士无争，下士好争。上得不得，下得直得。执着之者，不明道德。众生所以不得真道者，唯有妄心。既有妄心，即惊其神；既惊其神，即着万物；既着万物，即生贪求；既生贪求，即是烦恼。烦恼妄想，忧苦身心，便遭着陆，流浪生死，长沉苦海，永失真道。真常之道，悟者自得。得悟道者，常清净矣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宫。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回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
收听邪人胡说话，劳栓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永清持念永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锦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南阎归正宗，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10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10念一遍神通大，10念2遍得超生，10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口1口再口3口4口5口6口7口8口9口10口手。哀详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赵子明，姓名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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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感谢点完诗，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谢谢师妮讲师导读，谢谢，也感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，还有各位前贤大德们一起诵经回向，晚安。很优秀的前贤，讲师晚安。晚安。前贤们晚安。组长晚安。
点传师们晚安。晚安。护林任晚晚安。安。很优秀的前线晚安了，晚安晚安，前线们晚安了，感恩感恩，父亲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护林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还有红领任晚安，姜老师晚安，经理简经理晚安，前贤们晚安，朱前贤晚安。